在不清楚他的动机是什么，但是此病毒危害极大，需要马上找到他。为了更快地完成任务，他还给霍布斯安排了一个搭档。霍布斯满怀热情地接收了任务。No fucking way！ 可当他看到这个搭档，他就傻眼了。这个人竟然是他最不愿意合作的另一个光头男，曾经和他在第7部和第8部速激电影里都打过照面的戴克肖。这两个男人可能是互相看不惯对方的发型，只要是一碰面就会互相怼个不停，和前面几次都是一样的结果。这一次两个人又是闹得不欢而散，各自独立行动。没有人烦的霍布斯耳朵跟子清静多了，颇有手段的他很快就通过没有摄像头的街区定位出海蒂可能会出现的地方。而此时的海蒂已经换了一副明艳动人的打扮，即便戴着墨镜的她还是在偏僻的街角被霍布斯认出来了。急于逃命的海蒂不问青红皂白，操起头盔就砸向霍布斯。虽然他打的这个壮汉哇哇直叫，但毕竟从力量和身形上来说和霍布斯不是一个等级。霍布斯也极力保持着绅士的风度，完全不伤害对面的女士。